外资就是在台股大幅卖超130亿，期现货同步做空，加上投资人信心薄弱，担心外资撤离，市场流言四起，内资散户跟着杀出，台股因而跳水暴跌207点，跌幅2.18%，成交量扩大到1376亿元。金管会主委曾明宗却认为，大跌与开放涨跌幅心智无关，主要是外资大举卖超，而且盘中传言台积电营收成长减半，金管会将透过监视机制追查是否有突因袭击。如果你不小心的话，一天可以波动20%，那这个可能会造成散户投资人在投资这边会比较压力会比较大一点点，这个市场会慢慢变成一个是比较法人在主导的一个市场。市场归纳台股暴跌有五大干扰因素，首先是外资前一天高布净空单1.7万多口，其次是汇丰的报告认为半导体转病潮、台积电客户过于集中等因素，将导致未来几年营收成长率腰斩到10%-15%，冲击台积电股价领先跌破半年线。再来，美国9月升息预期已成市场共识，外资启动撤资，昨天汇出约4到5亿美元，而当指数跌破颈线9500点，又启动城市交易卖出，导致跌势加重，加上陆港股暴涨暴跌，又传出债券天王葛洛斯要放空深圳股市，因此引发多头恐慌。放宽涨跌幅心智从周一上路后，台股四天来跌掉了352点，跌幅3.6%。曾明宗强调，周四成交量相当大，表示有人承接，而且只有6档跌停都是小型股。到2号为止，外资累计净汇入2048亿美元，早晚汇进股市。不过，立法院财委会仍要财政部下周一专案报告国安基金进场机制，财政部次长吴当杰则说，尚未符合启动国安基金的条件。并不是说开放的越大，它赚的会越多，不是这个意思嘛？基本上要会涨。MSCI 下周二将宣布是否将中国 A 股纳入新兴市场指数，伴随沪港通使陆股牛气更上一层楼。今年稍晚，深港通在望 A 股纳入 MSCI 可能会吸引更多海外投资。反观台湾、韩国股市权重将遭到挤压，台股权重恐怕会从12.5%降到10.3%。市场对 MSCI 将如何决定看法分歧，部分分析师仍对设有诸多限制的中国市场心存疑虑，并担心在陆股涨势正猛，甚至许多人视为泡沫时，选择接纳 A 股可能不太明智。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